队来看这一位，这位是谁呢？是暌违了一年左右再度出新专辑的严爵，他这次啊还是坚持是以全创作的专辑要跟大家来见面。不一样的是，他这一次融合了像是爵士啦、嘻哈、摇滚还有电子风格，让歌迷相当的惊艳。不但 MV 在一个礼拜之内就突破了百万的点阅率，而他的新专辑也在一推出就坐上了冠军的宝座。严爵还跟歌迷保证说，他明年呢、一定前进小巨蛋开个人演唱会。全创作王子严爵演唱新歌打喷嚏，歌迷听得如痴如醉。整个场子充满了浓浓的爵士风格，除了弹琴，还秀出自编的江南 style 手指舞，让全场歌迷为之疯狂。和爵士、嘻哈、摇滚多元风格，严爵还扛起整张专辑的制作人重任，一推出就开红盘，勇夺各大数位排行榜的冠军，也誓言明年要攻上小巨蛋，让喜欢他的歌迷一饱耳福。